今天咱们带来的是国内厂商 MaxAce 的最新款巴比伦。巴比伦呢，它是一个有非常鲜明特点的折刀。首先从它的类型定位上来说，属于一个鸟嘴型的偏实用的折刀，不是特别战术。然后咱们慢慢来聊啊。最大的特点在于它采用了一个按钮锁这个的话在国内很少用，一般这个按钮锁都是美式用的比较多，比如说戈博有一些，然后再一个就是微技术很喜欢用按钮锁，然后这只 LUDT 也是按钮锁它这个按钮锁呢，这个虽然不是圆形的，但它意思是一个意思这一般以侧跳为主，就是这种带弹簧蓄力的一般以侧跳为主。但是 MaxAce 它没有做这个弹簧蓄力，它就是纯粹的依靠刀本身的轴承，所以这把刀你操作起来之后非常非常的快，很灵便。几乎是打开速度和闭合速度最快的玩具，掌握好它这个节奏，这个操作的速度无与伦比。然后在这儿要先聊一下它这个强度问题大家可能会觉得这个小柱子是不是强度不高实际上它这个结构的话也类似于一个轴锁结构吧，它并不是全轴锁，是一个半轴锁。一个轴锁结构的话，强度是要比普通的线锁要高很多的但是它比一体锁高不高，或者说比正经的轴锁高不高，这个不好说。但是它这个强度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大家可以看一看，很大的一个柱子来绊住了这个刀片，看到没有？它是一个带斜坡的刀片，整个绊进去了包括微技术微技术就是也是这个结构，这是一个正儿八经的部队用的刀了 ，LUDT 潜水刀。它能够这么多年用这个结构说明这个结构绝对是没问题的包括戈博大家都知道都是军品对吧，他们能用这个结构都是没问题的。然后我们来介绍它这个手柄手柄的材质呢依然是钛合金，这一点就要厚道多了像这个铝合金的，微技术都是铝合金的，戈博的话就是计时或者铝合金，那这个材质上来说要比小七这个差的太多了国内的玩具做工还是很厚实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钢材 M390， 很漂亮的一个拉丝，它是有一个卡片的，上面写了参数，全长220，手柄125，刃长95，重量，刀刃的硬度，手柄材质 TC4， M390 的钢材4毫米的厚度，然后还有一整套的配件，一个菜刀布，一个收藏的包，操作起来实在是顺滑。然后它的这个背尖也挺有意思的，背尖用了一个陶瓷珠，看到没有？这个配置还是蛮高的。然后 MaxAce 它很喜欢用蓝色的一个阳极氧化，背夹是蓝色的，推杆也是蓝色的，也可以推开，推这里直接推开。握持起来的手感的话也是小七的一个强项，看整个这个指槽你握起来很牢，然后背部的这个防滑槽也是比较到位的，整把刀的手感是十分饱满的。它这个刀片上面有一个假刃相对来说有一点战术的意思，但是并不是特别战术比如说尾部的攻击锤它并没有，所以它并不是说特别完全的战术我觉得还是比较偏实用的。尤其它这个鸟嘴的设计大家去用一下体验一下就知道了，特别好切割，它切割起来要比其他的这种水滴的要好切割多了。这种水滴的你在切的时候只能这一块来接触我们的食物，然后前端的话你要有一个压的动作，而这个就完全不需要了直接平切就行了，看到没有？直接平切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这款作品的话还是比较偏向于我们日常的使用。小七的细节随便放大看。
边边角角都做了圆弧处理，握持起来手感也是不会硌手的。OK， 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然后大家想看什么视频，欢迎在评论区或者私信跟我互动，谢谢。